北市政府推广艺术教育，特别举办嘉年华活动，除了汇集新北市各校艺术能量之外，还有大观国中乐活舞台、大型装置艺术展览、创意市集等。特别的是，还有千人亲子集体创作的体验活动。今天有一项创作，是由中华科技艺术教育专区准备要来创作我们的亲子时光组的大祭父，你在去彩绘台湾。用这样子让我们亲子的感情更联系，结合我们的艺术感情的力量，让我们一代一代一棒一棒的延续下去，这就是我们最重要的目的。亲子体验活动以大型的台湾地形为样貌，集合家长及小朋友共同彩绘台湾，发挥创意精神。此外，活动还有八所学校的餐饮科系合作组成的创意美食、创意文创区以及人物速写等，非常的丰富精彩，热闹非凡。那我们的主题是客家语，那客家语我们唱的是那个苏轼的《念奴桥》，好，《念奴桥》。但是我们这次呢，结合了京剧的脸谱还有吊嗓，所以在唱诗的过程当中，会有吊嗓咿咿咿啊啊啊的方式，然后来朗诵这个诗歌这样子，然后加上一些戏曲的身段，而让他们在画面上可以更好的构图。我们这次派出了两队，第一队是国语组，我们讲的是国语的古诗，是欧阳修的《蝶恋花》。成绩好坏呢，可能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就是这个从头到尾排练，还有参加比赛的过程。值得一提的是，为了深耕艺术教育，网罗艺术专业人才，有几位退休及现职的校长致力推动艺术的相关人士，共同组成艺术教育深耕协会，为艺术教育的永续发展铺路。新北市政府透过本次的艺术教育嘉年华活动，成功带动市民参与艺术，体验美感生活的乐趣。志光三高，表演艺术高，高。